他们人太多了，哟，实在不行的话，你开个价，咱把牛头卖他们得了，啊？不可能，可他们手上有枪，我们也没法对峙啊。就是啊，不行，我绝对不会把牛头交给他们的。那怎么办啊？ 哎，吴邪，吴邪，你干什么？我们要求谈判。你们没有谈判的权利，留下东西，或许可以留你们一命。你们听着，你们想要牛头是吧？这旁边就是悬崖，你们要是硬来的话，我就把它给扔了。小兄弟，千万别扔啊！ 你吓唬吓唬他们就算了啊！吴邪，别冲动，冲动是魔鬼。Don't care about him. 别理他，别过来啊！不然我真把他扔了。撤退！全体撤退！
你是谁啊？ 贵姓啊？ 吴邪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 我觉得有点不大对劲儿。何止不对劲儿啊，简直就是他妈的不对劲儿啊！ 你说他是从哪儿冒出来的？龙脊背，龙脊背，噔噔噔噔噔噔。哎！ 冷静点，冷静点，我给你钱，我给你钱。哎，别过来！ 吴邪，三叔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刚才遇到打劫的了啊，多亏这位兄弟出手相助。人没事就好。哦，谢谢你。哎，三叔，你认识那个人啊？第一次见，朋友的朋友。 看到没有，他背上背的那个好东西，今天刚到的货。是什么？一把古兵器。你就这么容易让他拿走了？哎，我特意过来就是为了看他呀。你还好意思说？现在都几点了？我说了九点半，你这臭小子。哎，算了算了，三叔，你这把龙脊背应该又卖了不少钱吧？没有，我是馈赠好友，可不是贩卖文物。馈赠，连个信号都没有。三叔，我这有个东西，想让你帮我看看。我不看。哎，你看那个人真野蛮啊！那不叫野蛮，那叫爷们儿。不过确实挺爷们的。你看他脸上有一刀疤，看起来挺凶的。潘子，原来是三叔的人。 三爷，潘子，好久不见。是啊，三爷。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侄子吴邪，这是他好朋友嗨少。小三爷，早就听说你了，这次终于见着了，叫我潘子就行。潘子哥你好，我跟我朋友都是第一次项目，还请你多多照顾。放心吧，小三爷，有我潘子保护，就算遇到什么危险，也绝对不会伤到你。 谢谢你啊，潘子哥。有件事，不知道三叔出来之前跟你说过没有？嗯，说了。放心吧，这次我保证什么都不拿，只是去长长见识。有你这句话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潘子哥果然是气宇轩昂，气势非凡啊！有空叫我练一练。<笑> 跟那位小哥相比，我差远了。
那才是真正的有气势，挡都挡不住。三爷，他也是来加喇嘛的吧？嗯，是他。那准备出发吧。好嘞。